开始加馅馅。对，是辣酱馅，味老正了。又便宜又好吃，一共是三罐。这个便宜，是三罐，一罐里面十只左右，是因为这个虾不是很大，所以它特别便宜。像咱家有99，八十八十只的，这个就是100，这件是98了吧？哎，这是多少钱嘞？98、108，一共是三罐，好几十只，30多只。越是小虾越入味儿。